是校对模具是锁完以后。First install the mold. 哎。嗯。然后我要把这个模具移过来讲，什么工具来这个先锁紧以后，然后现在开始校对模具了啊。嗯。Then adjust the mold in a right direction. 这个可以360度可以任意转动的。It can turn around. Just 我把电源插起来，电源打开。Okay. Open the machinery. Okay. 打开以后，然后这个你一般用不到，我现在是马上说一下，就测试这个电流，让它这个电流在最低位置，一般是1个小格。我刚才是模具没锁紧，然后可以通过这里是功率转换，这是power 功率转换，这里是调这个频率，调匹配，这边跟那边匹配最佳，就显示出来。如果不加的情况下呢，红灯再加，这个是过载保护的。过载。如果匹配对了，不会啊。但是这个时候显示电力也就是1-2个小格。这样子这一步做好了以后，就这边就好了。If this light was 过载保护。overload. If this light was turn red, then it will overload. Okay. 然后气压看有没有，有气压，那就这里就可以。设定那个压力是吧？压力在哪里？压力在这里。啊，一般是多少个压？压力一般是4个气压。It's to 4 pound. 7个压，它这里这个东西要拉出来调，这样子就加上去。我现在是气压没有，那么我把气压先打开。Okay. To adjust this to 4 pound. 这样子降下来。一般到4是吧？一般到4公斤。40是吧？4的位置在这里吧，或者3.8，或者是大概这样子的。这气压调好了，然后这个叫推进力，这里一个加号一个减号。这是4点多了。哪里我都看不见。是在这里。Normally is 4 pound. 大概。OK. 这个好。这样子好了以后，这个往里面推。OK. 这是 locking. 我现在还这个方向，这太吵了。然后到这里了，这里开进去。It's enter the system. Enter the system. Okay, it's 然后扫动画面 production quantity 就可以回零。那你现在数字把它照来，我这里按一下，马上就回零掉了。It can trade. Okay, to 0. 然后现在是扫动画面进去，扫动画面。这个是扫动上下，扫动下降。然后你看啊，然后这里也要达到扫动，它现在这是在自动了。找到扫动了。This is by automatical, and this is by hand adjust. Hand adjust. This is automatic. Just there. Okay. 然后这个摩托下降这里按一下，它这里下来了。然后上升是按一下它回击了。那我们现在调模具呢？调模具的时候。一般情况下，我们这里先锁上去，然后按一下下来，下来以后呢，把这里松掉，这2个手柄，松掉以后哈，那我现在要哪一种产品呢？任务什么产品来的呀？那个玩具，那个模具已经没有了。
因为磨没有磨剂，我就以这个为例吧，这个比例吧，如果这个是固定放在这个上面的啊，那我这里呢，把它摇上来，我现在是什么？现在是已经先按这个摩托下降，让它降下来以后，这两边松掉，然后把这个摇起来，摇到足够高了，把这个对进去，然后再把这个摇下来，先把这4个螺丝，这个是调平衡的，这4个是调平衡的，balance，this is for balance，调平衡，先松掉，然后慢慢摇下来，这个只要是起到这个4个角都同时效力。摇一下这个。摇，这摇。这个是我这个是摇上去的。这样你摇下来的。Just the way it to adjust the height of the product. 让它压到这个表面。Just when it and here we move to the right height of the product. 然后这里摇好以后， when it here is okay, then lock is here. 这样子就好了。好了以后，然后我们这个让模具上升，这个是模具下降啊。这里还有一个，这样好了以后，还有这里，等一下，那要把这里锁紧，我刚刚忘记掉，要把这个地方，因为刚刚是松掉的呀。调好以后，把这个锁紧，平衡基本上。lock too. 平衡基本上就对了。If it's in balance, then lock the full. 对称来说。两边对称左的。We lock it, just lock it like this way, this two and this two, like a line. 这样你基本上就好了。那这样你就按下回去。那我们现在是要改到自动画面了。自动画面进去，这个是技术。第一个生产数量就是技术。This is the production quantity. How much product do we need to produce? 第二个是延时时间。Melt time, delete time. Just need how much time to melt it. 延时时间我们一般，如果你要延时时间，这里进去点一下，这里进去了，一般调。延迟是什么延迟呢？延时就是说我这个头下来，我这样试一下给你看哈。我现在是先这样调0.1，经过我然后存储起来。我现在是压这2个按钮，达到自动的时候，现在是达到自动来了，然后自动画面。现在我就按这2个按钮的时候，它是经过0.1秒，就有超声波。你看，听一下哈，超声波了。我现在把这个时间再改掉，1.1秒啊，2.1秒，2.10。1010，2，三也可以。3也可以，3点。这不是点吗？这个10，怎么不按这里去？10，存储起来啊。那现在是经过3.1秒以后才有这支的，你再听一下啊。这个起到这个延时是这个有作用。Okay, for this is means when the mood come down, it need how many seconds to open the ultrasonic. For now it's 3.1 second. Then let's try. It's 1, 2, 3. 然后这个时间一般我们不调这么长，一般就commonly it is commonly 0.25秒，基本上都commonly 0.2. 0.25 is okay for operation. Okay. 然后这个是溶解时间。This is melt time. Just 溶解时间呢，其实就是把这个2个塑料件融化在一起所用的时间。
然后这个时间长短，那你知道了。如果说我把它调到0.0点0.10，也是10来，存储起来。那你听见这吱的声音有多长啊？你再听一下啊。这个也放进去，一下就没有了，对吧？It's ultrasonic 这个 time. 对比一下 Lasting time. 我再给它调到2.10，存储起来，然后你再对比一下，看这个时间有多长。Okay, it's 2 seconds. It's 2 seconds. Okay. 一般这个你那个产品，我们调到0.6基本上都够了。For our production, for our products, for toys, 0.6 is okay. 然后这个是固化时间，就是冷却时间。这样子说它比较清楚一点。这是产品冷却定型的时间，这个没有关系的。你那个产品一般可以调，也是那样子的。调到0.3秒来吧，你就规定给它调到0.3就可以了呀。这个是无所谓的，0.3这样。然后你看一下它这个大概的10度时间，一般这样子应该差不多。如果不够牢，那你就加这个溶解时间。太重了就减这个时间。然后这里接下来就有一个这个下降10度。下降10度，我现在打个比方跟你讲啊。It's a speed up and down, up and down speed, down speed. 我把它调慢了，你对比一下看。It's slow. 调慢了，你看这个下来的这个，对吧？再稍微快一点，再稍微快一点。这个靠感觉大概的，这个讲不出速度。It's faster. 这样子是，大概是这样子，这个10度。然后这3个开关，要2个同时按，一个是下不来的。它为了安全考虑，一只手放在里面，如果一个下来，手被压到了。如果 For safe, workers must press 2 buttons to make the mold down. If 1 button is not okay, must two buttons work. This is emergency. The emergency when someone hand in it, just press it. The mold will go up. Very fast will go down. 等一下。It's emergency. 还有一个这个地方，它空压机进去这个地方一定要进，这个是过滤水的。这个一定要放水，水不放会冲到里面去，到时候这个上下比较不灵光。这里面的水，这个是水过滤，水过滤器，这里面的水一定要换，这个换水从这里往上，水就跟着气下来。It's water filter. When use it more time, there will have waters inside. We must put the waters out. 再没有其他参数了吗？其他基本上操作就是这样子的。这里还有一个定位，这两个螺帽。你看哈，我按摩头下降模打到扫动来，你看一下，扫动画面。我打到下降来，它是碰到这个螺丝的。那你看一下啊。看来了。它是碰到这个螺丝。这个螺丝如果说热上去，它这个位置这个琴墙就越短。这个是定位用的。这样，对吧？你现在如果这样子它冲掉了，你时间再长都压不住的。是吧？It's just the height also like this one. 这两个都是一样的道理，不过是一个是微调，一个是大调，是吧？对，没错。这个是。This is the same function with this. This is for small adjustment. This is for big adjustment.
OK， 没有了啊。没有其他，基本上大体就在这里了。这个呢？这个是调缓冲的，这个是气缸里面，这个要这样子调。我示范一下给你看，你就非常清楚了。我找个扳手。工具都有的。工具我它已经退漆了，是啊。就是那我要把这个行程拉长，你才会看得出来。缓冲它这个气缸，如果说是60，它下面有2公分是缓冲，缓冲是到下面这个2公分，它会慢慢下来的。如果缓冲全部松开，它就一下子就达到底了。然后你看一下，下降，我把速度稍微调快一点，会明显一点。那我把它关紧一点。这个下降啊，你看一下，到下面一点是不是慢一点？我再示范一下，你就知道了。你稍微开快一点啊，你会是吧？这个调一个缓冲，这里有写的，其实这里都有英文字母写在这里。It's for buffer adjustment. Go down buffer adjustment. 上面一个写到1、2就有。Okay, the same as the upper one.